北市的疫情在今天突然绷紧神经拉警报，台北市政府还紧急召开了记者会来说明，这是主要台北市的大同区某间的幼儿园家长经传染疫，甚至呢还有接送孩子上下学。由于幼儿园是国小附幼，国小今天紧急关闭了校园来清消，而幼儿园呢也停课两天。不少家长还有小朋友都有些担心，而七名密切接触者全数阴性。另外这名确诊家长呢是境外移入个案，12月26号隔离期满，在家中自主健康管理时，他觉得不舒服，自行采检确诊了。不过就在12月26、21号，他的检疫旅馆隔壁房客呢也确诊了，疑似就是遭到感染。26号已经检疫期满，他总共检疫了14天。然后到1月1号采检，他那时候自己觉得哈有症状，然后那也做了自己做了快筛是阳性，所以到医院哈也采了检，昨天晚上就确诊。国内疫情再传变化案17181本国籍男性，12月12号回台隔离期满结束确诊，而检疫旅馆的隔壁房客12月21号也确诊感染，两人的基因定序出炉都是 Delta 变异株。17181确诊的幼儿园家长当时就在这间检疫旅馆隔离，隔离期满后觉得自己有点不舒服，采检确诊，疑似就是遭到隔壁房客传染。这名确诊的30多岁男性，孩子就读大同区的某幼儿园，校方接获消息，赶紧关闭学校进行清消，幼儿园也停课两天。小朋友同楼层的同学、家长以及防疫旅馆10名工作人员都要安排采检。但令人比较担心的是，染疫爸爸在自主管理期间有接送孩子上学。同住的家人哈，有妈妈、太太、3个小孩，那一位保姆会到家里来照顾哈他的小孩，那另外大的小孩有读幼稚园，他有去幼稚园接他的小孩。这名确诊者 CT 值18.1，传染力相当高，一共有6名同住家人还有保姆都会进行采检。而元旦假期才刚结束，还好一家人都没有出去跨年，足迹相对单纯。足迹只有几个地方，第一个就是他有去幼儿园，第二个他有去个超商，然后早餐店，这些都做完清消了。他一楼是1年级，他们也会跑去前面那边玩，这就是会重叠的。家长带着小朋友要到学校运动扑空，听到幼儿园确诊都有些害怕。这回幼儿园家长染疫，甚至还是国小附幼，人数较多，也不免让人担心这一波疫情若没控制好，会不会卷土重来？据刘安俊、苏佩宇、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